哎，我太累了，不行了。我也不行了。有没有不那么刺激的呀？肩膀借你靠。这明明是我的肩膀。晚上要不要一起睡？ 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只能靠时间量取胜。嗯，如果突然童话回来，他看到我们这样，我们说我们是在尝试身体互换，他会信吗？他应该会疯。 感觉好奇妙，就像是做了一个梦。从来没有想过自己的意识会在别人的身体，睡觉的时候抓着自己的手。那你觉得这是一场好梦，还是一场噩梦？如果能有惊无险晃晃的换回来，并且体验了一次别人的生活。 那应该是好梦，你觉得呢？好梦醒来，往往容易失落。那你是喜欢噩梦醒来的虚惊一场？我希望好梦永远不要醒。哥哥，不要太贪心哦。 好吧，不贪心，那就尽量在梦醒前多开心一点吧。就算醒了也不要失望，毕竟，开心是真实的。嗯。 I see the light upon your eyes. I see the stars behind the way you are. I see the moment waiting for me. I see the light, I see the hope, I see the love. i see the light i see the love i see the moon 看你睡得香想让你自然醒啊为了挤出时间这两天熬夜写稿昨天又那么激烈太累了洗漱完吃完早餐还得接着尝试 干嘛？原来你这么会化妆啊！等互换回来之后，你教我怎么画吧。换回来之后，好、哦。说好不再见面的，怕再婚。那我之后把核桃盘好之后寄给你，可以吧？ 先去洗漱了。